是说倒一棒捶衣服的原理其实和滚筒洗衣机是一样的吗？刷到博主用棒锤洗毛巾，原本油腻难洗的抹布，经过棒子捶打就这么变白净了。小时候也经常看见有人在河边拿个棒子殴打衣服，谁一想这种简单粗暴的方法其实是可以洗干净衣服的。衣服上的污渍被捶打后，由于惯性会被震出来，反复捶打产生的冲击力也会让纤维快速震动，从而使污渍从纤维表面脱落。再加上衣服被润湿，溅起的水花也会带走一部分的污渍，所以被敲打的那块就干净了。这一下是真见识到倒一棒的威力了。而现在的滚筒洗衣机其实就是利用了这个摔打去污的原理，只不过把人敲衣服的这个动作交给了电动马达去干。但是以前的人大多穿粗布的衣裳，布料比较硬，经得住敲打。现在我的衣服要是碰上倒一棒，没有保持完好的义务。